6月22日2013年黄小虎萧煌奇没那么简单北京演唱会在工人体育馆落幕。演唱会以热歌热情的沙漠、最炫民族风等作为开场曲华丽亮相。萧煌奇单人出场的第一首歌曲便是红遍海峡两岸的《你是我的眼》。此次演唱会舞台上特别设计的黑暗世界，让观众们仅用耳朵听到声音。三个小时的演出，台下歌迷大呼过瘾。另外，双簧式的脱口秀让现场歌迷颇具喜感。你长得那么漂亮，彻你这里没有问题的。你真的是睁眼说瞎话。啊，对不起，我用了你的梗吗？对不起，过去一点。这是我的，那是你怎么那么凶啊？因为你说我是出来念文字的，你忘记我也是另外一位歌手吗？哦，对哦。你忘记我是你妈吗？啊，不。好，这个平常没有跳，不代表不会。最后歌曲没那么简单压轴亮相，黄小虎萧煌奇北京站演唱会落幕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，北京整理报道。